明星极端粉丝有多疯狂？任达华出席某商业活动时，一壮汉大摇大摆走上舞台，二话不说掏出刀子刺向了任达华。随后，任达华被紧急送往医院。发布会现场，蓝盈莹正在介绍角色，没想到。电影首映礼上，王珞丹被男粉跪地求婚。王珞丹被吓得脸色铁青，陌生男子围堵王源，强行要签名。就得多少钱？像你这样的，就得要钱，就得多少钱？别打。一样的情况，冯绍峰也经历过。笑笑行吗？求你了，我特别喜欢他。就要笑的。张靓颖在演出，一位男子突然冲上台。